亲爱的朋友，你好，新的一天新的开始，我要带着最美的祝福送你最纯最真的幸福，所有的关心凝聚在这条信息里，愿你每一天都感到幸福。亲爱的朋友，不管我们相隔多远的距离，你的名字在我的眼里，你的关心在我的心里，千里万里，只要一句想念就是眷恋，风里雨里只要一直陪伴就是温暖，摘来一片闲散的云为你遮住艳阳，降下一阵及时的雨为你吞去热力，吹来一阵清爽的风带走你的忧虑，我把美好入梦与幸福相拥，最美好的夏日祝福，最动听的夏日歌曲送给最在乎的人，愿你幸福快乐每一天，送你一朵荷花，愿你清凉一下清荷送香气，愿你心里甜请家人朋友一起赏荷，愿这一份祝福为你带来了一些幸福，愿这一首歌曲为你带来一份清凉，愿你永远平安快乐。如果喜欢本视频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访问 TT News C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